大家好，我是潘子啊。最近有些朋友和我反馈，他的电动车啊，只要一刹车就会有嘎叽嘎叽的异响声啊。那么这个异响声到底是不是正常的，是不是有问题啊？那么在这里呢，今天就和大家简单的去分析一下。首先呢，我们先把碟刹排除在外啊，因为我们碟刹呢是比较简单的，后面我单独做一期视频给大家讲一下。我们今天只针对鼓刹的情况来给大家讲解。先说第一种情况，新车刹车异响啊。大家买了新车之后，发现这个骑行过程中啊，只要一刹车就有异响，感觉非常膈应啊。没错，我也很膈应啊。但这种情况是正常的，因为我们的鼓刹皮呢需要正常磨损，一般情况下磨损个把月啊，这个声音就会消失啊。如果超过1个月啊，你再刹车的时候还是有异响声，这个时候呢，我就建议你去车行里面去检查一下了，可能是哪里出了问题啊。第二种情况就是雨天之后你在刹车的时候会有异响声啊，这个也是正常的，因为雨天的时候呢，我们这个雨水啊可能会进入我们的鼓刹内部啊，进入鼓刹内部的时候，我们在刹车肯定会有异响声的，这种情况也不用担心，过2-3天等里面的水啊都干掉之后，你的鼓刹应该就不会响了。但是如果还是有响声，那么代表你这个鼓刹封闭的非常的不严啊。可能是脏东西进到里面了，需要拆开去简单的清理一下。如果你需要拆开清理的话，我建议你去车行找专业的师傅去做，毕竟刹车无小事，万一你骑在路上速度又很快，碰到一个比较紧急的情况，你需要刹车，发现你的刹车不灵，大家知道了吧？这个情况是非常危险的，所以你刹车呢就不要自己拆了，去找专业的师傅专业的事找专业的人做。第三种情况就是我们的刹车皮磨损过度已经磨光了，已经磨到那种铁的地方了，这时候呢就必须要去更换一个鼓刹皮了。那么鼓刹皮的更换方法呢，大家可以在我的主页上搜索鼓刹皮就可以找到，其实是比较简单的。但是还是那句话，如果你对你的动手能力不是非常的信任建议你还是去车行维修，毕竟刹车无小事嘛。那么第4种情况呢，就是我们电动车厂家的原因或者是磨损过度导致的，就是我们这个骨套骨套出了问题骨套不太圆润了。那这个不圆润呢，基本是修不了的除了你把整个后轮全部更换掉，但是也有办法去缓解。什么办法呢？来看这边我们有一个工具这个工具我们现在把它打开打开之后，它是有一个类似于这个圆规的东西那么使用这个工具呢，可以把我们那个内圆去圆润一下。那么圆润之后呢，这个异响声音就会消失，或者是声音大大的缓解这也是一种处理办法。但是这个工具操作门槛比较高如果你出现了这个问题我建议你还是去车行维修好，今天就简单的和大家说了一下，当你的刹车出现异响的时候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应该如何解决。不知道你现在有没有清楚呢？如果清楚了，一定要给潘子点个赞。那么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拜拜。